起床了，嗯，狗狗给运动在增高，一二一二，摇摇头，摆摆手，要伸伸腿呀，弯弯腰啊，溜溜到便秘。没有不靠蓝，答案选选看。西瓜哥哥，你手上为什么要拿毛笔跟红纸啊？哎，草莓姐姐，我要在这个红纸上面写字啊，写好之后啊，我就要贴在大门上。哦，我知道了，西瓜哥哥，你要做。哎，等一下，草莓姐姐，先不可以说哦。小朋友，过年的时候啊，我们家家户户呢都会在门口上面贴上这个红纸，你们知道是什么吗？布告栏有三个提示，我们一起来看看吧。第一个提示是红包，第二个提示是鞭炮，第三个提示是春联，到底是哪一个嘞？那现在啊，我们就要先请小朋友站起来跟我们一起动一动，待会就把正确答案告诉你咯。猜猜答案在哪里？等等回来告诉你。祥狮献瑞，鸿运当头。大家好，我是柳丁哥哥。柳丁哥哥在这里要祝大家新年快乐，马到成功，鼠年行大运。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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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天涯。小朋友，新的一年你们有许下新的愿望吗？蜻蜓哥哥在这里祝大家鼠年行大运，万事都如意。圆圆的月亮提醒大家快睡觉，午夜的钟声就要响起来，小小的精灵偷偷飞到你身边，悄悄地念出它的魔法。长高吧，长高吧，长高吧，乖乖的小朋友，我要用我的魔法让你长得高又壮。长高吧，长高吧，长高吧，家快睡觉，午夜的钟声就要响起来，小小的精灵偷偷飞到你身边，悄悄地念出它的魔法。圆圆的月亮提醒大家快睡觉，午夜的钟声就要响起来，小小的精灵偷偷飞到你身边，悄悄地念出它的魔法。长高吧，长高吧，长高吧，乖乖长高吧，乖乖的小朋友，我要用我的魔法让你长得高又壮。长高吧，长高吧，长高吧，乖乖的小朋友，我要用我的魔法让你长得高又大。我要用我的魔法让你长。时候，家家户户门口一定要贴上的是什么东西呢？是红包、鞭炮还是春联呢？正确答案就是春联。小朋友，你们猜对了吗？可是西瓜哥哥，我在大马路上看到有些人把春字倒过来贴，是为什么啊？这个问我就对了哦。你们看，这里有个春字，把它摆颠倒，取谐音。春到了就代表春到咯。哦，我知道了，那福字如果倒过来贴的话是不是福到了？没错没错，春到了福到了，家家户户过好年，贴春联的学问是不是很大呢？那小朋友，你们家有没有贴春联呢？要祝大家新年快乐哦，我们下午见，拜拜。